这张照片的标题是老农溪上游梅山口的日出和森林。莫拉克之后，南横公路的西段最多就只通到梅山口，那没有了接下来比较接近原始森林的地方，跟很壮观的南横山谷，所以呢，游客也几乎没有来了。这10年来，慢慢的就这么的度过。那我这一张拍摄呢，是在4、5年前，这个游客都没有来南横的时候。那其实我们到山里面最美的时刻，大概就是清晨跟黄昏，因为色温的关系，这2个时段拍摄的景色是最美的时候。那所以呢，我还是喜欢住在山里面。那一次的第2天早上日出没多久，我就在梅山口的附近，就原生植物园旁，就看到了这个漂亮的太阳，透过了树的树叶遮挡，露出的一点点光，就让太阳有这么多的星芒产生。然后呢，非常翠绿而且很有层次的绿色的森林，都很令人感动。那梅山口这里除了国家公园，玉山国家公园游客中心以外，它的对面呢也有原生植物园。如果没有地方逛，这些地方其实都可以让你逛上一整天。那老农溪的上游，从这边开始，再过去一点点，就是梅山明隧道工程。所以为什么莫拉克的时候只开通到这里，在2年前才开通到天池，就是因为梅山口在过去700公尺处就有一个非常大的崩塌。就是以前梅山明隧道因为大量降雨的关系，所以崩塌掉。所以呢，一直以来这10几年来都管制入口都在梅山口。那梅山口也可以看到很多的生物，像台湾蓝雀或者一些蕈类或鸟类昆虫，其实都也相当丰富，也很值得大家来这边走走。